收到。有种哇哦的感觉里面。我要访问你。是蛮辣虾，其实也是好吃虾。来等 Jennie。还有琼哥 ，JK。还行，我原来不知道头发比我的头发，我是为了他染的假，我染的假，哎呀，老师染的，没有啦，没有，我随便染的，我想说，我想穿粉红就穿一下喽，black pink， 耶，朋友不要打呼啊，不要睡觉。好像我们直接去考车了，这样就是被粘在那个眼上，好可爱啊！这个 CK， 然后还有这个金鱼。可以看我的 bag， 可是我这一次只带一个行李耶。你看我这一次几乖，只带一个行李。Oh my god！ 我刚才还要突然讲，哎，坐他的厕所好像有点小，在他的房间上打，原来是有一个。来，这边可以挂我的衣服。来啊。Going down like Titanic. Things that you say make me panic. All on my mind be so frantic. I'm crossing that ocean Pacific Atlantic. Okay, 我们现在呢就来拍摄，让大家都可以看看。所以我们来拍几组照片，然后过后大家就吃完餐，因为现在已经三点多了。所以刚才 check in 过后呢，我就去化个妆，然后做个头发，然后就两点多了。然后我们在这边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其实我才发现我以前来过，我就怎么这个地方那么熟悉？我来过，我很我要访问你，说讲你第一次来韩国如何？我一句话都听不懂。一句话你我，可是你刚才有点了那个 room service， at least 你有吃到这边的 kimchi 对吧？是蛮辣些，其实也是好吃些。虽然是 room service， 可是想吃 local 多一点，看有机会吗？看有机会。终于拍完了，然后现在要吃蛋糕。然后因为我们在这边拍摄的地方呢，就是也没有什么吃的，说没找到这个。Oh my god！ 所以我们再来 try 这个绿茶蛋糕，因为这个绿茶蛋糕呢看起来就超好吃，我们来试一下。不要拍好了。Want to try? Yes. Wow. Set up. Okay, we're going to eat breakfast. I do not. 就还没有天暗的晚餐。我现在也是很饿，你可以吃牛肉吗？对不对？他好像也放牛肉。是啊，可是他知道的。
我们现在，怎么变成我的 vlog？ 我们现在呢，有三个国家的，就是呢，我们现在晚餐呢会跟三个地方的人一起吃饭，马来西亚、新加坡，然后还有台湾，然后感觉现在很专业，好像 stress 这样。啊，那种坏蛋，肯定是真的是坏蛋。感觉里面，不懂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味道，很好吃，是不是？超好吃的。就要去 press preview， 然后现在呢就是要下去，但我们要去 press preview， 就是应该是今晚的活动的地点，然后过后呢就去吃午餐，然后就要去化妆。Let's go guys。这个 press preview， 说这个就是我们上次来的巅峰的 event。Oh my god， 我就有来过哎，之前有一个 cafe 的。三千多韩国，
来百五块不够了，来对呀。天哪，不要老了。哇，太扯了！我们的 driver 没有接我们的电话，所以现在我们还蛮担心，因为那 driver 跟我在那边没有接电话，所以我在想要那叫的是。真的话，我妈妈应该会杀掉我。